今天来讲解我们软件最新功能导出列表。把需要导出的列表导入到拖拽到这个位置，然后点击导出，点击保存，然后可以打开卡看。可以看到这些歌曲都进来了，而且还有时间。这个倒是复制自己制作歌单，非常的方便。冷门派音效精灵，